运势呢有三颗星呢，特别恭喜生肖属蛇、属鸡还有属牛的朋友，桃花大放哦，会感觉到人缘非常的好，而且呢会有认识新对象的机会。如果呢是单身男女的朋友呢，千万不要宅在家里哦，多出去呢结交朋友，会让你这个礼拜呢人脉通钱脉，桃花大放。